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基隆市议员施伟正以及郑文婷一起比手势转动彩绘在墙壁上的艺术灯泡，象征用色彩重新赋予这座老旧公车候车亭新生命，并且在329青年节这天重新开放。因为329青年节，青商会总会在329的时候，我们会做一些活动，来让世界的青年知道说，透过自身的奉献能够美化社区。所以呢，我们今天就办了这样的活动。我们在三月初提案通过以后，就开始付诸实行。于是我们就开始过来补土、除旧漆，再来上色，那一气呵成。特别感谢我们基隆市基隆山国际青年商会，以及我们白盒子艺术美学这样子美术教室，能够陪着我们一起，大家一起来把这个公车亭变得越来越漂亮，也是受到我们过去市政府色彩计划这样子一步一步落实，希望能够让中山区越来越漂亮。这座位在中山区复兴路399号对面的老旧公车亭，再加上原本没有电灯，白天夜晚看起来都相当阴森，因此基隆市议员施伟正特地结合基隆山国际青商会以及艺术美学画室，发起完美角落活动，用四天的时间重新彩绘公车亭，也美化了整体环境，来让我们的长辈、让我们的小朋友都有一个良好舒适看起来很开心的环境来等公车，我想是一个非常感动的事情。那我想我们议会我们也会全力来支持，我们每一个地方的议员如果愿意卷起袖子自身起来服务，我想我跟我们党团的总召都会非常来支持我们的青年朋友，大家发起爱心的活动。现在这一个公车亭还有需要这个电力方面的一个协助，我们希望在更短的时间之内能够完成这一个点亮公车亭这样的一个功能，让在这边夜晚这边等车候车的民众不会因为道路这边太漆黑而不敢在这边等候公车，那能够平平安安的回到他们家里。应邀出席的市政府公车处长陈新皮以及台电公司基隆区营业处处长陈巨湖都对于这项活动表示感谢和肯定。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